我今天来录几段视频，录3个吧。来介绍一下最近在我的网盘中更新的3个技术工具。3段视频可能会分开传，确保同学们能看得见啊。如果混在一起的话，因为3个工具它不是同一个类型的技术。那先看第一个吧，是一个等时圈 JSON 格式转 SHP 的小工具。之前有同学说想做交通出行方面的分析，我查到的一个像高德地图，它有一个出行演示，那个呢也可以做等时圈的运算，不过它的中心点无法自己选择。那么在同学的推荐下呢，我找到了一个规划云平台提供的等时圈交通计算的页面。那么这个页面就好用很多啊，你输入一个中心点，然后可以切换不同的交通方式以及不同的预设的一些出行时间，每5分钟为间隔，从5分钟到1小时。那么坐标查询呢，我推荐使用百度经纬度的这个页面，因为这个页面呢，它是可以直接查到谷歌的坐标的啊。而后者，我把这个后者的这个网页的模板呢，只有国策局02的坐标啊，所以推荐同学们用第一个。第一个之后呢，我们随便点击一个点吧，随便找一个位置，将这边的谷歌坐标我们复制过来，粘贴进去呢，点击提交。可以看到它已经切换了中心点啊，然后根据你的需要，你也可以去修改出行方式和出行的时间。比如说我们选择骑自行车30分钟。那么这个工具有一个小的问题，在于它最后下载的数据不是我们常用的空间数据格式，没法直接放到 GIS 里面来使用。我写的工具呢，就是来解决最后一步操作，做数据的转换。那么从我的网盘中呢，可以下载到这样2个东西，一个是文本格式的使用说明，另外一个是主程序的压缩包。这压缩包呢，包含2个部分，一个是示例数据，一个是主程序。那么使用方法也是非常简单啊，只需要把数据和程序放在同一个目录下，然后去运行这个程序就可以了。我们来先看一下示例数据的情况，将这个数据呢移动到主程序同样的目录下，双击运行主程序就可以。前面有一些工具相关的说明，然后它会检查现在这个目录下有没有符合这个后缀名的数据，有的话呢会提示你有几个以及具体的名称，然后按回车开始转换就可以。最后会有一个转换完毕的提示，再回车就可以退出了。先看一下结果，那么转换的数据是 WGS 的常用坐标，你也可以去自己叠加一个，比如说天地图的底图吧。叠加一个底图，那像这个底图的添加方式呢，在我的网盘中也有啊，这有一个 WMTS 在线地图服务，可以参考。改一下透明度吧，80%，20%，对，这个是基本的使用的一个流程。那么我首先是使用附带的测试数据、示例数据，来确保这个程序能正确的运行，然后呢，我们再使用刚才新下载的数据，我把这个示例数据先挪一边去，使用刚才下载的数据呢来运行程序。好，其实很快就转换完了，因为这个轮廓线也不是太复杂，折点数量不会太多。同样，我们拖动到 GIS 里面看一下。也改一下透明度，我直接改成空心填充吧，然后外围是一个粗一点的轮廓线。我们可以和刚才的网页端的计算结果比较一下啊，把这个放到左边，这个放到右边。这样好像不太行，很顺利就转换过来了啊。图形上稍微有点区别，是因为头等坐标我没有改，我用的是经纬度的坐标设置。
用3857来看，应该就是一模一样的。我看一下，3857。好，这就是一个简单的转换程序啊，用来处理仅限这个网站输出的交通等时圈的结果。因为其他接口呢提供的数据内容格式会有区别，那个具体要用什么端口呢，要分别做适配。我这次开发就只做了规划云的。那么也给同学们看一下，如果说你的数据以后发生一些变化的话，对，还忘了说一个事儿，转换出来的数据呢有这么几项属性，那我就用示例数据这个来说明吧。字段里分别有它的坐标值 xy。这个 xy 我写的时候好像弄混了，应该前面是 x， 后面前面这个是 y， 后面是 x， 后面这个 contour 就是等时圈的出行的时间。它的文件里就这么几个信息可以用，它没有写什么呢？没有写交通出行的模式。这个中心点的经纬度我是要从文件名中来读取的，所以下载文件之后呢，不要去修改文件名。如果你想在这儿让文件多一些信息的话，我建议是往后写，比如说这个 cycling 你可以把这个骑车的这个方式写到后面，它不会影响前面格式的读取只要别改前面的格式就可以了。然后这个30你修改掉是可以的它的这个出行时间的参数我是从文件内部来读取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结构里面前面多数是它的配色，就是你在刚才网页上看到的，比如说它的填充的透明度，然后33%填充的颜色，然后这个应该是指轮廓线的颜色。然后我读取的出行时间就是从这个属性里面contour 30，所以这里面的参数是直接从文件内部读取的，不会受到文件名的影响前两项坐标只要留着就可以了。那么你可以将出行方式写在文件名里，这样转换之后呢，也会继承在输出的 SHP 的格式里面去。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那么接下来我要说一下程序面临的一些问题除了文件名不要修改之外呢，这个接口以后可能会升级接口之后呢，内容可能跟现在格式有区别数据结构要发生变化或者有缺损的话，转换会出错误好在我加了一些这应该叫什么来着，我总是记不住那很专业的说法，就是应对错误的处理吧。那出现错误转换没有成功的时候，它会给一些提示，比如说不要修改文件名要维持这个经纬度加实线的这个结构。然后可以先用本工具所携带的示例数据先测试一下，先排除一下系统环境，看看是数据的问题还是环境的问题。第三个呢，就是以后接口升级的话，它内容结构有可能会调整如果调整之后这个工具肯定是跑不起来的，需要专门再做适配。如果确实发生这种情况了，那可以来 B 站私信催更。最后一个呢是它提示按回车可以显示后续更具体的错误信息。然后如果希望我来协助排查呢，你也可以将这个信息上传到我的网盘中这个反馈数据专用的目录，然后通过 B 站私信来联系我可以协助尝试做排查。好，这就是第一个工具的情况了。功能也是比较简单就是做了一个转换而已。那么实际的核心的分析提供这个接口的还是要用规划云的平台。